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五。昨天咱们分享了一些做馒头的小经验啊，今天呢有朋友就在问做包子有没有什么相关的小经验，能够让我的技术得到快速的提升啊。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些我在工作中自己总结的一些比较实用的方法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够帮助大家在以后的日常生活中做出更好吃的包子。首先要跟大家说的是，做包子面有两种配面方式，一种是高筋加中筋，为了增加它的口感和劲道，还有一种是单独使用中筋粉。两种配法有不同的口感，大家可以自由尝试一下。加酵母和白糖这种方式可以不变，但是大家要控制好白糖的用量。这里还有一点大家比较疑惑的是，面粉中加入盐和白糖，它们有冲突吗？其实并没有。发酵的面里面可以放盐，也可以同时放白糖。还有就是加水，我们该如何控制好面的硬度？其实这个可以根据我们所采用的馅料，如果说馅料比较稀，咱们可以把面稍微和得硬一点点。其实这个问题的原因很简单，如果两种东西都是比较软的，咱们做出来的包子就没有形，立不起来。如果馅料比较干，咱们可以把面和得稍微软一点，因为干的馅料能够支撑起来面，所以说不必担心它立不起来。再一个就是咱们和好的面团，和好的面团揉制的时候，其实只是让它的水分更加均匀，揉进去水分，咱们揉出来的面团就会变得比较光滑。把面团揉好，这是第一步，因为咱们如果说面团揉不好的话，后期就会出现瘪掉或者是发不起来的问题。还有就是发面的状态，不一定非要让它盆满钵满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面团这种声音就说明它里面已经发酵的可以了，咱们就可以直接制作，不需要去纠结到底好没好。搓面的时候，大家还有一个问题是搓面搓不开。其实很简单，咱们搓面的时候从中间往两边搓就很好搓了。还有朋友问我做大包子剂子到底控制在多大呢？其实做大包子一般在20到25克是完全可以的。做出来之后就像我们在外面买的那种包子的大小。如果说是做小笼的话，一般就在15克左右，放馅的时候可以多放一点。其中还有朋友在问我们做好的剂子要不要揉一下，其实做好的剂子给它揉一下，这样我们做出来的面皮会更好。就像我们平时做馒头一样，你把它稍微揉得光一点，咱们擀出来的皮就会比较光。就像别人使用压面机压出来的面是一样的，为什么别人做的包子那么光滑呢？就是因为它压面压得好，表面就本身比较紧密，所以说做出来的包子完全和我们手工的不一样。所以建议大家把下好的剂子在手上再按一下，给它团实一点，这样咱们做出来的包子呢，它表面就会比较光，也会吃起来更有劲道。揉面剂子的时候，咱们要跟昨天说过揉馒头的方式一样，稍微用点力，咱们揉出来之后，它表面就没有那么多坑，会比较平。最后一点咱们要说的是擀皮，一般的包子皮就是中间厚，边缘薄。其实咱们主要根据馅料是否带汤来选择边缘厚或者是一样厚，这样两种方式来选择。包子做好之后，还有一点就是发面的问题。我们2次发酵过后的包子到底该控制成什么样？大家可以看画面中这样的状态，咱们用手轻轻的按一下，而不是用力的去按，它能自动回弹就够了呀。这是咱们今天的这种操作方式做出来的包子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也可以在家里面自由尝试。咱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帮我点赞、分享、加个关注。如果您有任何疑问，记得在下方留言。下期视频再见。